I know we love to hit the road and laugh, but something told me that it wouldn't last. Had to switch up, look at things different, see the bigger picture. Those were the days, hard work forever pays. Now I see you in a better place. See you in a better place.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故意的，不要去看他喜欢听的。你期待吗？这个白痴。你期待吗？这个白痴。砸到粉！来，下去！啥呀？啊？他当时在楼上站着呢哟，徐正胜在哪哟？啊！太强了！我是觉得说莫名其妙啊，我那又怎么样？等一下想。鞋子要湿。哎，好像我拍到了，再用一次。哎呦喂！两个小屁孩在玩雪，不要丢我啦！看这个雪。可以丢吗？哈哈哈哈，好棒的天气，我超喜欢。这个影片除了应该圣诞节吧。下雪，哇，下雪了。啊我发现一个秘境，可以去玩雪，快点那边。给我来，过来，过来，超漂亮的啊！我想被砸。对呀、啊。这雪好大。超大的，这是我人生第一次感受零度以下的温度。哇！快快看看看！原来是去玩雪，原来是去玩雪。哇，这太梦幻了吧！好啊，躺下去呀、啊，你躺啊。你就是忍不住想要踩，你知道吗？这么好玩吗？负四度哦。对呀、啊。其实还好。哈哈哈哈哈哈！我也要躺，我也要躺。哈哈哈哈哈哈！好舒服。我之后回来看这个影片，我绝对会超想这边，我超想这只蟹黄啊！我的脚印几偏啊！
要不要吃一口看看？房间在上面而已，不好的地方。给你吃。跟一般的冰水这样子。那我也要吃。好像雪花冰哦。耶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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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可能囡仔身高太高太低啊！我来帮你啊！动一下，丢一下，滚一下！丢你呀！妈妈是滑到美国去的呀、啊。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来完成我小时候的梦想，在下雪天堆雪人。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Come on, let's go and play。这是我的雪人，我最爱雪人，耶、yeah!！你之后再看到这个雪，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但是你要记住，这个雪永远都会陪伴着你。拜拜，我的雪，我会想你的。拜拜，北海道，我要丢你。谢谢你给我们创造了美好的回忆。